好，准备好之后呢，我们就会看起来像这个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是我们的胶盔。胶盔呢，就是可以保护我们的头部，旁边呢都可以调整 size 跟大小。再来是我们面罩，它是七弹装备里面最重要的安全防护。它除了保护我们的耳朵、鼻子不受伤害之外呢，最重要的是保护我们的眼睛。那我们的面罩呢，都是有透过美国 STM 认可的。那在安全上呢是有一定的保障的。再来是我们的气弹枪，我们气弹枪呢是使用高压空气，所以相较之下呢是较为稳定。再加上呢我们都会定期维护去做保养，在使用上绝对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呢我们搭配的弹斗，所谓的 base 弹斗，它跟传统型的弹斗不一样，它落弹速度比较快，可以让你扣扳机扣得更顺，子弹出去的速度也可以更多更快。手弄脏的话，我们也有提供手套让你使用。好，那如果你玩的话呢，会担心你的鞋子会弄脏，我们这边也有提供鞋套，防水防滑也防脏，可以避免你的爱鞋沾到漆弹汁。当然我们漆弹也都是洗得掉的，它是水溶性的。好，最后呢就是我们的迷彩服。我们迷彩服呢不论大人小朋友都有提供尺寸，所以你想要跟你的小孩一起玩当然是没有问题的。那我们漆弹枪呢也有各种尺寸，除了刚才介绍的呢，是我们比较大把的，我们也有适合比较小只一点的女生，是我们26CI 的漆弹枪，搭配26CI 气瓶的漆弹枪。再来呢，如果说你想要跟那个小小朋友，你家的小小孩一起同乐的话，一起玩漆弹，我们有所谓的13CI， 你可以看到它更小只，更轻，那小朋友也可以跟爸爸妈妈一起玩。